天帮您上你的12罐握寿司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大家有吃过烧肉店结合日料与餐酒馆吗？他们从前菜的海鲜沙拉跟生鱼片都能让你爽吃鲑鱼，各式海鲜生蚝也是超级强。除了餐酒馆料理，日料寿司绝对是必点。这家烧肉还有卖精致握寿司，比目鱼。我点的和牛套餐，每块和牛油花都超级漂亮，还有待烤服务。这块和牛烧整条烤起来，大口咬下带点脆弹。和牛牛排与鸡胸也是这边必点，肉汁超多，让你每口都是入口即化。厚切牛舌吃起来让我最惊艳，各式海鲜也都非常鲜甜，每道料理都很厉害。他们还有各式冻饭，我直接点了3碗来爽吃。比目鱼滑润化在口里，爱吃鲑鱼的点这碗鲑鱼冻，鲑鱼满到连白饭都看不到。想要爽吃日料，台中这间云火纯烧推荐给你们。